我今天真的圆，怎么办？好胖。今天叫王汤圆，今天不是王富贵，今天是王汤圆。我不略略略。今天是王汤圆，今天都不算是土豆了，今天是王汤圆。嗯，唱心如止水吧。我此刻心如止水，就算胖我也心如止水。今天不是王土豆了，因为我觉得汤圆更适合我。今天土豆已经不足以形容我的脸了，今天汤圆才能形容我的脸。什么歌来着？心如止水。放不下的理由，是不是会担心变成一只野兽？我冰冷的乳房，心跳的节奏，是不是会暂停在世界的尽头？谢谢小富，刚才没有谢谢你们送的礼物哦，刚才 PK 不好说话。谢谢涛涛，谢谢憨憨又不听话，谢谢 Nighty， 谢谢 Stan 又不听话，谢谢贺词，谢谢弟弟，谢谢怎么说，谢谢二三，谢谢奶糖，奶糖怎么送我礼物啊？浸泡在时空上的频率，单纯压压呼吸，讨厌远离无意义，触摸在被遗忘的抽屉，你曾经的手笔写着心口不一。现在是黑夜摆着我的随便，像迷路的天鹅又是在睡眠，像你日日努力的随便。电影人的情书，你换一个吧，唱这首歌会被骂。怎么可能放不下？这个屏幕明明还可以放，三个我的脸呢。你不要造谣哦。Because of you， 谁的 Because of you 啊？爱着谁的他能否将你接受？头发卷发教程在我的小号里有，小号叫王云萌的小脑袋，你自己去看就可以了。第二个视频还是第三个视频。吃东西好像羊驼吃东西不是这样吃的吗？这首歌叫心如止水。小脑袋。Talking to the moon， 放不下的理由，是不是会担心变成？我不管，我脑袋就小。我不管，我说小就小。美女的事你少管。这新学了一句话，美女的事你少管。车厘子吐出来了。谢谢唐吉诃德瑟，你也不要老来送礼物了。爱如潮水我不太熟哎，放一下啊。爱如潮水，我的爱如潮水，爱如潮水。好有意思。有什么意思？我是端庄的，你应该说我好淑女好温柔。爱人错过一会儿饭啊，我可能只会那个副歌那一句。小心你谢鬼神，鬼神也不要老送礼物了。不兔子留着他在肚子里长小樱桃吗？为何流眼泪？不在乎你心里还有谁？且让我给你安慰，不论结局是喜是悲，走过千山万水，你永远是那么美。
错位时空，错位时空不是今天发作品了吗？就不后悔。你是不是没有看啊，假粉丝？再多的苦我愿意背。我不背哦。我的爱如潮水，爱如潮水将我向你推，紧紧跟随。爱如潮水将要你我包围。假粉丝，我再也不愿见你在深夜里买醉，别的男人见识你的妩媚。今天太圆了，临时改名成王汤圆好吗？今天先不土豆了。羊驼的喝推吗？没想到你竟然好这口，就叫王汤圆比较可爱。赶紧去刷几个美女好望的。你看到我的微笑了吗？想见土豆的周六。嗯，山雀我可以给你唱。山雀我明后天就要发作品。山雀好听啊，但是我可能现在唱的不好。自然赠予你主观，微风肩头的暴雨，片刻后生成平衡，忠诚不息的身体，不是饮水。清早眉间白云生，小心月，好好好，小心月好。脑子不好使嘛，奶糖，希望你不要怪罪我。我的爱如潮水，别哭别哭别哭。刚才那个歌叫山雀，山是山上的山，山是那个高山流水的山，雀是雀是家雀的雀。雨滴落在青青草地，谢谢杨森送的红包哦。听远方下课钟声响起，你好。可是我没有听见你的声音。等一下。觉得刻骨铭心，为什么没有发现遇见了你是生命最好的事情？也许当时忙着微笑和哭泣，忙着追逐天空中的流星。你确定我唱李宗宪的歌有味道吗？我的声音不太适合李宗宪的歌。风里雨里一直默默守护在原地，原来你是最想留住的幸运，原来我们和爱情曾经靠得那么近。小幸运不是你点的吗，奶糖？谢杨森，谢谢呵呵不可能，谢谢叶子和狗子，谢谢 Nanti。你不知道你自己点的歌。的真心与你相遇，好幸运。导致我游戏频频输，那好好打游戏啊，别看了，不然被队友骂了。晚安，这就睡觉了吗？今天叫王汤圆，今天是王汤圆。虽然我是黑色的，那可能我是黑芝麻汤圆。今天是黑芝麻汤圆。多幸运，直播播出了上班的感觉，还好还好还好。那明天呢？明天不播呀。周六的话，看看自己脸的情况吧，看看自己脸的这个情况怎么样。
得不掉就毁掉。今天不能土豆了，今天脸太圆了。哎，今天怎么也没有直播的时间？直播是2467啊，2467九点。做一篇阅读说的就是汤圆啊。那你今天晚上应该会梦到汤圆。梦梦喂，可以的。你找一个他的歌，但是我可能不会，你可以点一下，我看看。阴天，阴天。在不开灯的房间，好像是会有。点看到什么歌唱什么歌啊？今天谁？今天人少，这两天流量不是特别好，但是我相信雨后总会天晴的。虽然现在暂时的阴天，但是没有关系，还有800个人在陪伴我。哎，开始了。都一点一，等一会儿啊。别随缘呀，看礼物什么随缘看礼物？你们一直在哈哒。阴天，在不开灯的房间，当所有思绪都一点一点沉淀，爱情终究是精神鸦片，还是是寂寞的无聊消遣？香烟印成一张光圈，和他的照片摆放手边，笑得多甜。分分钟都妙不可言，好好唱，别吃了。哦，会呼吸的痛可以哦。这个歌我不会耶，朋友，这个歌我就会刚才那一点点。现在吃饭都吃东西都不让吃了。这个车厘子都不让吃了，这班上的还有什么乐趣？刚吃了饭就不能吃车厘子了吗？在东京铁塔第一次眺望，看灯火模仿坠落的星光，我终于到达，但却更悲伤，一个人完成我们的梦想。你总说时间还很多，你可以等我，以前我不懂得，未必明天就有以后。想念是会呼吸的痛，它活在我身上所有角落，哼你爱的歌会痛，看你的心会痛，连沉默也痛。遗憾是会呼吸的痛，它留在血液中来回滚动，后悔不贴心会痛，恨你而不会痛，想见不难见最痛。不要毒奶我，没有破音就没有破音，不要毒奶我。今天我要好好的发挥。那个，对，你骂我我就，你一说我我就眼睛可尖了，我就能看见。
你夸我就看不见。会做饭能不能加分？可以吧，可以吧。不唱遇见，破音是破音算什么？对于我这种选手来说，破音算什么？胖脸是胖脸也不痛也不痛，就是不就是圆了点吗？那要和唱歌比呢？都可以啊，怎么啦？你有什么问题吗？每个人都有优点，都有缺点啊，不要太在意这些，习惯如是而已。别人会的，你不一定就要会啊，你只要有自己知道自己的缺，自己知道知道自己的优点就好了。谢谢故事的什么花，故事的老黄花。不唱起风啦，今天不唱哦。等我哪一天有自信的时候，我再给你们唱起风了。这已经是先是我的那个雷点了。时间沦陷我不会耶，谢谢恩娜。花海，你的优点就是没有优点，不可能的，你肯定是有优点的。可能你特别能吃，是不是？特别能睡，对不对？这也是优点啊。唱我的哪首歌？我很多哪首歌。嘴瓢了，这日常嘴瓢，习惯就好了。王者要凉了，我不玩那个呀。来一个酵母的馅儿不会呀。乔乔发香我也不会，说了 N 遍终于唱花海吗？谢谢这夜的风，谢谢你送的 LV， 谢谢。特别能吃什么优点？就不浪费粮食啊，对不对？粒粒皆辛苦啊。对不对？你喜欢站在那窗台，可离远点，离远点我看不清，你能不能容忍我一小下下？我离远了看不清。你有喉结，实不相瞒，今天我是不行，今天我是王汤圆，我不是王玉萌的哥哥。不要你离开，距离隔不开，思念变成海，在窗外进不来。月亮说太快，爱成了阻碍，手中的风筝放太快回不来。不要你离开，回忆化不开，牵你的钟爱，我才等得出来。天空人灿烂，他爱着大海。点浪子回头啊，可以啊、哦。来来，我这个歌唱的可能不是很好，希望你不要介意哦。周杰伦的歌我会的不是特别多，《浪子回头》，《浪子回头》好久没唱了，《浪子回头》唱完了，你们猜我要唱什么？你们猜猜。千千万万我不会耶，朋友。你要特别想听，如果特别好听的话，也可以私信给我好吗？我就两步后迈，看我冲卡。不唱起风了，怎么可能唱起风了呢？我那是自掘坟墓。是杨洋送的钻戒，谢谢。说不掉到底。哎，阡陌，哎，龙子回头。你越不想听，我越给你唱。不唱起风了，起风了，呼呼呼。沉默的可爱的领导的朋友，分手的目标的没路用的朋友，你刚要的路开我两个摩托摆坏的，我爱情心刚那高塞，我不急不过不加刚那几条命，朋友啊到顶来过，混一个一个一个的点酒，一杯一杯一杯的来
千里外的电话，我就两个后麦克我唱歌，一会儿唱牛奶歌啊。过去的去的去的了，无几个人弄到，做不给到底龙族为他。一会儿我要唱牛奶歌。天天天天天籁之音算不上啊，太过分了啊，过分了，算不上天籁之音啊。大家伙说我感可以的，谢谢初见，谢谢寻一抹光，谢谢。是手机。当我的路卡我连个我头发一坏的我已经心当那高塞，我不知不过不该当那几条那音乐啊。牛奶歌是因为我唱牛奶歌太多遍了，他们已经听远了，所以就变成了毒奶歌而不是牛奶歌了。那怎么办，我这个人就是喜欢满足你们的愿望，对不对？说来就来嘛，既然听远了的话，那大家一起远嘛。准备好咯，准备好静音咯。阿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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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哟就要去哇伊丽娜奇美奶奶的哦哟很真心感谢谢哟우리가족께건강을우유먹고지켜내세요우리몸에담아낸거아이좋아시워탁게이른아침에눈이떠우유한잔생각하세요우리가족께건강을우유먹고지켜내세요쿠라홀차커피 Oh no 회사아이좋아시워타게이른아침에눈을떠우유한잔생각나우리가족의건강을우유먹고지켜내세요我就唱，怎么现在不是你们求着要听牛奶歌的时候了？嗯，现在都听远啦。我的目的就是把直播间的1000个人都听远，好吗？现在我看来还没有人听远，对不对？你看无题雪就没有听远，对不对？所以我下一次直播还是会唱的。燕无笑啊，接着就来新一下好吗？有没有想这位老朋友？嗯，有没有？爱过与懂得的谁，生命奉陪，比不过天空不作美，往事回味，不过是弹指一挥，日复日往，春秋谁属我愚昧？你爱着谁，幸福了几道伤？我锁着眉，最是相思的两场，老远纷飞。三只小熊，公爹妈的三行七百一首阿爸公，是这个歌吗？阿爸公，我妈公，阿基公，阿爸公们东东嘿，我妈公们那嘿，阿基公们那么基哟，乌苏乌苏萨兰达，不知道词儿哦，词儿可能唱的是错的。白月光，
白月光。可怎么说话像个老什么？你这个字念什么？老什么子啊？老美女子吗？时光匆匆的跑，火焰化作云霄，在无忌惮的波涛，里飘摇。白月光在照耀，你才想起他的好，就难笑，你是否能知道？窗前的明月照。谢谢万事胜意，也祝你们都万事胜意，好吗？谢谢万事胜意送的666，谢谢。春娇救志明，人家不是春娇与志明吗？春娇怎么救志明啊？你真会造哎！看见你啦，超能宝宝。在无忌惮的波涛，也从不在梦里飘摇。春娇与春娇与春娇，志明与志明。寂寞沙洲冷，把这几个歌先唱一个遍哦，找找调。当记忆的线缠绕过往支离破碎，是慌乱占据了心。跑调了。有花儿伴着蝴蝶，孤雁可以双飞，夜深人静不徘徊。当幸福恋人起来，红色分享喜悦，闭上双眼难过头也不敢回，仍然真情含之不敢安歇，微带着后悔，寂寞沙洲我该思念谁。不唱起风啦，拜拜奶糖，快去休息吧，明天还要上学呢。这是王汤圆的直播间，这不是王玉萌的直播间，这是王汤圆的直播间。今天是王玉萌请来代播的，我叫王汤圆，你们好，初次见面，你们好。错位时空啊，错位时空刚才唱过了。灰灰拜拜，拜拜奶糖，早点睡觉哦。我去过你去过的晚风，那我们算不算相拥？可无梦初醒般的两手空空，心也空。错位时空出不了完整版耶。点赞多吗？点赞很多吗？为什么让我出完整版呀、啊？今天不是王土豆，王土豆有事儿。今天是王汤圆。希望你们能搞清楚这件事情哦，今天是王汤圆，希望不要在我的直播间里念其他人的名字，好吗？我这个人醋劲很大的，你们说王土豆，我会吃醋的。爱人错过。王大头是谁？我是王汤圆。一直都是王汤圆，不，今天王土豆只是短暂的出现了一下，现在就是王汤圆。花间酒也出不了完整版，完整版不是想出就出的哦，必须得有版权才能出的，要不就是未经允许就翻唱人家的歌，你必须拿到版权才可以翻唱的。我在吃樱桃，你要吃你自己买去。这么贵的樱桃我还给你，你自己买去。什么时候开始？这个歌其实我没听过啊，我只听过别人唱，是爱人错过。我是黑芝麻的，今天是黑芝麻馅的。我肯定百年前就说过爱你，只是你忘了，我也没记起。我肯定在几百年前就说过爱你，只是你忘了，我也没记起。春娇与志明，这个歌我不会啊。我肯定在几百年
全叫宇智明。阿萨阿萨，你还要听毒奶歌吗？朋友们，他想听毒奶歌呀。卡的话稍微等一会儿就好了啊。床上出发了，光好梦没来，已忘记心里浓爱吗？风发罢了，心中未蒸发吗？那心灵自由，我爱这心灵风起吗？这发昏吗？黄昏，黄昏，黄昏。黄昏今天还没有唱哦。黄昏，一眼期的从你口中说出再见，坚决如铁，昏暗中有种烈日灼身的错觉，黄昏的地平线画出一句离别，爱情。你看这个人要唱，要听牛奶歌，唱起风了，真的吗？我要挑战起风了，我要一洗前耻，是这么说吗？我要唱起风了。弱水三千我不会耶，如果你特别想听的话，你可以私信给我好吗？不要录屏，一雪前耻。一雪前耻，不要打扰我。一路上走走停停，前面太低了，先不唱哦。我就要最高音的时候挑战自己。一会儿再唱。怎么敢？为什么不敢？从前初识这世界，万般留恋，看着天边死在眼前，也甘愿赴汤蹈火却走它一遍。如今走过这世间，万般留恋，翻过岁月不同侧脸，猝不及防闯入你的笑颜。我曾难自拔，于世界之大，也沉溺于其中梦话，不得挣扎，不做挣扎，不去笑话。我曾将青春翻涌成她，我没有破音。心之所动，却就随缘去吧。逆着光行走，任风吹雨打。所以后不要再拿起风了来讽刺我好吗？谢谢，谁呀？这是谢谢37度送的打 call， 我谢谢你给我的鼓励好吗？谢谢。不。不代表今天是王汤圆，那个上次直播是谁来着，王富贵他就唱不好了。王汤圆能唱好，王富贵他也能唱好好吗？还是上次唱的好听。王汤圆能唱好，王富贵也能唱好。这风吹一半能行吗？可以，一半就可以了，上次一半都没吹完呢。互联网没有记忆啊，没有记忆，那为什么你能记住我起风了唱那个破音了？王富贵破音了，但是你们要原谅他好吗？因为爱情就离谱。我听我涛哥是谁呀？上次录了屏。我不管，那也是你 PS 的。今天叫王汤圆，今天汤圆的那个舌头不太好使，舌头老是打结。谢谢穆哲熙，谢谢你送的礼物，谢谢。王汤圆的舌头不太合格，
挪威的森林我要放一下哦。挪威的森林，谢谢大家送的礼物哦。阿拉斯加海湾我可以给你清唱可以吗？挪威的森林，谢谢大家送的礼物哦。阿拉斯加海湾我可以给你清唱可以吗？阿拉斯加海湾我可以给你清唱可以吗？阿拉斯加海湾我可以给你清唱可以吗？让我将你心儿摘下，试着将它慢慢融化。谢谢薛蜘蛛，薛蜘蛛你好久没有来了。让完美无瑕，是否依然为我丝丝牵挂，依然爱我无法自拔，心中是否有我未曾到过的地方啊？那里湖面总是澄清，那里红旗充满宁静，雪白明月照在大地，藏着你不愿提起的回忆。哎，刚才有个王富贵送了我礼物，哎，你竟然用我哥哥的名字，你怎么能叫王富贵呢？弹幕放大器不好用，买了，白花了我20块钱。我不漂亮，我用的美颜，可以进粉丝群，五级过可以进粉丝群哦。你怎么能用我哥哥王富贵的名字呢？那应该叫什么？叫你自己的名字，你不能叫王富贵。你咋不叫王某人？我为什么要叫王某人？我叫王汤圆。有粉丝群在那个左上角，粉丝就是那个直播直接建的群。王破音，没有王破音这个人，没有，没有，没有。没有啊，没有，不要造谣，不要造谣。谣言止于智者，你不传谣，我不传谣，世界更美好，好吗？哎，不会济南话，我会一句，我知道一些方言，就是济南话，跟你聊天就说咱俩出来拉拉，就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就要这么说，就感觉很社会。如果你有事咱俩可以出来拉拉。还有什么？还有说老太太叫老妈妈是吧？谢谢洛送的千纸鹤。怎么治了？对，怎么治了？河南不会，没有去过河南。哦，我去过河南，去过郑州，但是我不会那里的话。老妈妈，你要跟我拉拉吗？我不跟你拉，不会河南话，周了周了你。你不再问，谢谢蜗牛等等我，谢谢空心，谢谢一凡。东北话好听，东北话我会呀，东北话我会呀。不要叫我王老妈妈，我叫王汤圆。看到我们发现一个，大家都一样好吗？不要慌张，牛奶哥不好听。广西也不会呀、啊、晴天为什么要叫王炉子？晴天我就是叫王汤圆，因为今天的脸很圆，今天的脸是整个就是圆形的。唉，牙沾口红了没有啊？就是今天牙有点黄，我直播前没有突然刷牙，我那个什么了，吃饭了。阿拉斯加海湾我可以给你清唱。上天哪，难道你看不出我很爱他？怎么明明相爱的两个人，你要拆散他们啊？上天啊，你能
告诉他。晴天哦，再放晴天。王哈拉少，哈拉少太土了。你镜头近视是因为我看不清哦，朋友。我看不清，我的眼睛不好使。今天不是王富贵，王富贵下班了。一路向北，我可以放一放，一会儿可以放，但是你要提醒我，我脑子不太好使。听了你的歌，我阿嬷能复活吗？什么意思呀？你们点歌，我如果念到了，但是一会儿你们要提醒我，我脑子不太好使。王破音，今天没有破音啊，今天没有破音。我先不唱牛奶歌了，好吗？一会儿再唱。叶无羡。刮风这天，我试着握紧你手，但偏偏一阵阵打到我看你不见。还要多久我才能在你身边？等到放晴的那天，也许我会比较好点。从前从前有个人爱你很久，但偏偏一阵阵把距离吹得好远。啊，王富贵，你怎么又送我礼物了？你不要用我哥哥的名字，你快换一个名。今天是王汤圆上班。霍元甲不会耶，每天一遍，智障再见什么，每天一遍什么。会有那么一天我不会耶，是歌吗？听了你的歌，我两个室友今天啊，你两个室友领证，是分别领证还是他们两个一起领证啊？兰亭序没有到处时间来学，这两天有一点点忙。郭乃平呀，没有乃平，你就姓王，那好吧，那你叫王富贵吧。好吧，铁窗泪我不会耶，一路向北我放一下哦。猜猜你是谁？我知道你是薛蜘蛛。白月光，今天唱过来，一会儿再给你唱好吗？你一会儿再提醒我一下。下班这场雨我不会耶。小田月社的书人我也不会，你们要有特别想听的，你们私信给我好吗？叶无羡一会儿唱哦，下一首唱好吗？下一首我要叶无羡，然后要毒奶一下。窗外零碎，我一路向北，离开有你的季节。你说你好累，已无法再爱上谁。风在山路吹，你看他们不想让我唱毒奶歌。谢谢叫俺酋长，你看他们不想让我唱怎么办？我一路向北，离开有你的季节。唱叶无歇了，这个歌我会的不多，先这样好吗？叶无歇了。爱赋予东流的水，舍命奉陪，抵不过天空作美。往事回味，不过是弹指一挥，日复日往，川酒水属我愚昧。你爱着谁？幸福留几道伤，我锁着眉，最是相思断断肠。老远纷飞，寂寥的夜里泪两行。
是天涯各一方，冷眼空对能否愁出花期，让我爱不会刻骨难成双。忙给你唱忙哦。那到底要不要牛奶呀、啊、你们自己商量，我不管，我只是负责唱好吗，我只是负责输出，要不要输出你们自己在评论里 battle 一下。你让我在小黑屋哦，让他们点牛奶哥在小黑屋那不要不要，我试着把孤独藏进耳机，用清晨代替写不下的真实姓名，终于天总会晴，我爱下雨，想得很怪异，怎么还不清醒。好，这样吧，我就唱最后一遍好吗，今天直播的最后一遍好吗，在谁让我唱我都不唱了，这样可以吗，就最后一遍，你们就是听远了的呢，你们就先静音，你们也不要就是发弹幕说你们要远了，这样我会难过，你们知道吗，就我知道你们要远了，你们就先静音好吗，音量键在你们的左边或者是右边自己按一下，然后你看我还唱完了，就是开始嘴开始动动动，然后开始说话了，你们就可以放那个声音就放开了好吗，让我们先啊、可以先静音了，你们现在可以静音了，听远了的好吗，没听远的你可以来尝试一下毒奶哥的威力好吗，今天就是今天唱牛奶哥最后一遍啊，希望大家都能珍惜啊，听远听不远的都珍惜啊，准备好了吗，不你静音好吗，浩浩哥你静音好吗，唱了唱唱唱开始啦阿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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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乌哟吃哇吃哇一位那七位奴奴的乌哟很加深感卡塞哟乌里嘎就给光刚呢乌哟먹고지켜내세요우리몸에땀맞는걸항상곁에둬요아이좋아한세잔우유시워타게우유어디서나함께해요우유님이른아침에눈을떠우유한잔생각하세요우리가족의건강을우유먹고지켜내세요쿠라훈차커피Oh no! Banana, daddy, coco, you know you got to walk. 회사에서안유에서우유항상곁에두요아이좋아한세잔우유시워타게우유어디서나함께해요에이유유님이른아침에눈을떠우유한잔생각나세요우리가족의건강을먹고지켜내세요在我直播间学会了唇语，好了，唱完了好吗，今天没有毒奶哥了，大家可以放下心来了好吗，开心啦好啦，满足了，开声音了，朋友们可以开声音了，每次都有这首，每次都有人点呀，播到十点半，因为现在感觉直播看的人越来越少了，所以我也不总是播，就给你们留个得不到的永远在骚动，知道吗，就不能播太长时间，播了太长时间你们就不珍惜，就不来看我直播了，字正腔圆，没有唱，今天就不能播太长时间，知道吗，我说的都对，你们不要拆穿我，我不管你们说的我都不听，
还有跟你们说，这两天没有学新歌，一直在唱老歌，是因为这两天有点忙，这两天明天还要出去录音，有一点点忙。我倒出时间来，我一定就会把我该完成的，我还有个那个录口红的试色还没有给你们录，我倒出时间来，我一定会都给你们完成了，好吗？我虽然有一点拖延。等一下，字正腔圆啊！喉结挺好看，羡慕吧？你是不是没有？看晚山红遍，等着我念字正腔圆，冰山如去，忽忆起少年。秦汉唐宋元，朗朗书声洒在窗前，谁家的诗篇传颂了千年。哟，你为什么站在一旁吞吐，刚刚开场不要着急趁机结束。美瞳是小玉丸，我自己卖的，你可以私信我。喜欢深情的我，那怎么办？本草纲目没有学，我想学来着，还没有学嘞。刘海是八字刘海，然后教程在王玉萌的小脑袋，小号的名字叫王玉萌的小脑袋，有很详细的教程，女明星头发里的秘密都在里面了，你可以去看好吗？叫王玉萌的小脑袋。新不新的无所谓，你看看吴提学着优秀的发言，天哪，这令人感到吃惊的发言，你们都学一学好不好？不要动不动就吐了听远了，这大脸对不对？谢谢小富。不如不见面，我会呀、啊、还不如不见面。但是这个歌不太适合这样唱啊，就适合听这个歌。直播深情的唱牛奶歌，你让我突然想起了那个戴着面具唱牛奶歌。谢谢小富，这曾经是很多人的噩梦。春三月啊，我会几句，我放一下吧。感觉这个歌短暂的火了一下，然后又不火了。谢谢 GLN， 谢谢你送的小雪人。鸟儿绕着月上升宿，三月来百草开，影香满袖万物宿，虫鸣和人欢笑心事书，三月来暖阳浮，香榭去踏青处，三月来有归人，马蹄浅苍翠足，春有几个有日尽归途。男生很会呀、啊。男生很，我也只能给你清唱，没有伴奏哦。我